军空降训练中心在屏东大鹏湾罕见首度运用了黑鹰直升机来实施跳伞训练，18名的特战官兵分梯次来进行，不仅是要精准着陆目标区，还得由200公尺到集合点，展现了精实训练的成果，也吸引不少民众观赏。从机上一跃而下，伞花从天而降。精准着陆目标区，入水后迅速脱离伞具，接着再由200公尺到达集合点，又橡皮艇接驳上岸。真的是太逼真了，后来才知道原来是我们的国军弟兄在这边演练，也很辛苦啊。陆军空降训练中心9号在屏东大鹏湾实施跳伞训练，这位罕见首度出动黑鹰直升机。直升机它比较能够定位，因为直升机它是可以定点。腰山洞它会跑，你要精准着陆，直升机比较棒。如果你要讲航程，腰山洞飞得比较远。仿照空军 C-130 运输机航行方向行驶，抵达着陆目标点时，考量张伞时间，高度从以往1250英尺提升到2000英尺。而水域伞训不比一般伞训，参与的18名特战官兵个个是高手，全是通过进阶伞训的教官组员，其中还有一名是女教官。在水域中跳伞的话，难度会比较高，因为你会有伞衣罩领跟伞托的现象，你掉了水里面，你没有脱离伞，然后伞衣就把你盖住，盖住的话会造成闷在那边。透过训练验证执行水域渗透作战能力，也让民众看见国军实力坚不可摧。记者苏世伟，屏东采访报道。